的心在哪一边？错，在你那边。透批出任务了。难道爸爸出事了吗？你们给我听啊！你们的爸爸在我手上，想要他平安的回去的话，就给我弄出3样东西。我想要得到8787万元及光辉宝石，还有里奥纳多的签名。不想要爸爸死的话，就把东西交出来！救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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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极致水润保湿的声音，海昌新一代极润保湿镜片 M-Power 保水配方，给你长效极致水润。有了极光辉宝石，就可以救爸爸了。既然我们都来到北极了，那我们就去搭破冰船吧。哎，你们看，那是不是里奥纳多啊？好像是哎，他演的《铁达尼号》超好看的。对呀，超帅的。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这是我的名片。签名吗？对答对。哎呦，冰山！船要沉了，船要沉了！你们看，那是爸比的鞋子。这还要多久？10点前没到捷运站的话，
就把你们老爸杀了。难道凶手不是赌神？看来是我们误会你了。希望你可以痛痛飞。我想握手爱上你。我把全部都给你，不留一点余地。Yes， 钱拿到手了，这样就可以去救爸爸了。就算孤独寂寞，相信也是刚好而已。把东西给我放在地上。你不要激动哦，这里是8787万元，这个是极光辉宝石，里奥纳多的签名。给你。